今日但凡有一人敢与朕言你有可恕之理，朕便恕了你。陛下，臣有话要讲。司马普，朕现在不想听你说话。若以残民论，王某之罪无可恕之理。但臣想说的是，赵相公以及诸位相公所议之罪，非王某一人之罪。若论有罪，今日帐下人人有罪。非止如此，200年来，历代君王、公卿、大臣、节镇、将校，人人有罪。哎，你是昏了头了，还是吃错了什么东西啊？200年之乱世，200年之滥杀，200年的兵资横行，200年之鱼肉百姓，200年之故事如此，故而王某今日亦如此。陛下若能诛尽这200年来人心离乱，今日杀了王某一族，臣无话可说。若陛下不能，臣纵万死，也要明奏君前。今日有罪者，非王某一人也。依儿所言，那朕也有罪了。陛下乘乱世之丧乱，以兵子而为天子，岂曰无罪？陛下，此乃狂言谤君，有大不敬之至，有司当论一罪。陛下，此辽指斥圣愚，无人陈礼，臣等请诛之，以敬天下。臣等请诛之，以敬天下。朕自带兵以来，自问行事或有参差，但从未有过残民之举。以兵子而为天子，亦非朕之所愿。你以此罪朕，良心何安？以王某为西川行营都部署，受其中武军节度使的治书之赏，可有陛下之心？陛下如今已经不是兵子了。道德经有言：“受国之垢，为社稷主；受国不祥，为天下王。”万方有罪，罪在正宫一人。那这帐中人人有罪，你自家也立于帐中，你也有罪吗？臣既生于乱世，今日复立于朝堂之上，岂可曰无罪？臣曾谏言陛下，陛下要治的非一人之罪，而是这200年的乱世，200年的滥杀，200年的功罪轮回。欲消太平之事，当治太平之法。好，你告诉朕，何为太平之法？以王某之罪，就算是汉高祖入关之约法3章，也该死1万次了。自古杀人易，诛心难。臣并不曾讳言王某之罪，残民之举，陛下诛之，谓之正法。于成平之事，必有益于世道人心。可陛下毕竟生于乱世，长于乱世，乱世杀人易，不杀难。陛下翌日
还要平定四海，削平藩镇，应该还要杀很多的人。待陛下杀人杀官，带着满朝文武、朝野上下、天下黎庶，看陛下杀人杀官了。杀人即为天下法，可陛下想要的太平盛世，何在呀？陛下既许臣这太平盛世，臣便当今日一见得了这太平之事。臣生于乱世，曾为节帅募兵，现又立于朝堂之上，臣便是有罪之。臣就此辞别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珍重。说与官家听。我等着看他开创的太平之事。快去禀报官家！快去禀报官家！官家，官家，出事了！官家。
赵相公，臣在。王莽的死罪，朕替他担了。陛下，朕承天下礼数以万死之罪，当酬九州民人以生生之事。王全斌的金节朕收了，责授崇义军节度，观察留后。陛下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陛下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陛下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好久不见了啊！坐这儿啊！来，好，来，坐啊！好日子啊！高兴，好久不见，好日子啊！时至隆冬，官家以金节将臣等悉数召入京师，可是有心大兵之意。诸位兄弟，可还记得今日是什么日子？15年前的今日，契丹主耶律德光举20万之众南下牧马，杜重威据河北而降，张彦泽兵逼基辅。石家天子吓破了胆，一把大火烧了晋中。朝野之上，人人惶惶不安。依冯令公之嫌，桑相公之志，已不得不忍辱负重，屈膝为臣。何成军民皆惶惶而吓破了胆，唯有众家兄弟随我喝风吃雪，依城下战，与张彦泽那贼子鏖战了整整10日有余。彼时，咱们一个个的心存笑死杀敌之志，岂曾想能有今日乎？官家乃真命天子，6神护体，诸邪不侵。当年跟着官家，纵使在万军中穿插7、8个来回，张彦泽残民之贼，领着一帮乌合之众，又能奈我等何？把东西拿来。来。昔日在陈桥，是众兄弟将此物披在了朕的身上，朕方才能有今日。这些年，朕不止一次的想，究竟是朕自家有福气才得披此物，还是仰赖众兄弟之力才做了官家？官家有福，我等兄弟已出力不浅。都胡咧咧什么呢？官家沉应气运，天命有为，臣等又岂敢贪天之功啊？这是刘令公的节旗，朕亲手扯下来的，又将它奉于了郭令公，郭令公又将它披到了刘令公的肩上，前右之变，又披到了郭令公自家的身上。在陈桥，众兄弟将它又披到了朕的身上。兄弟们这些年升了官，也发了财，爵禄功名该有的也都有了，
臣等蒙官家天恩。狗屁天恩！朕做的是天子，是万民之主。与朕相比，兄弟们得的这些好处算得了什么？你是做了史相的，这几位也间接开府做了太尉。那还有兄弟连太尉也未曾做的。兄弟们与朕良多，朕实在是愧对兄弟们呐。官家言重了，臣等不敢。官家言重了，臣等不敢。今日，朕无以报众兄弟。那这面道旗，大家轮番披上一披，权当富贵共与之。来，官家不可！万万不可！官家，来！臣的不可！臣万死！一面破旗子罢了，值得什么呀？有什么万死不死的？臣等不敢。臣等不敢。朕今日欲给尔等批，尔等拒言不敢。那一日，尔等帐下的那些将校欲给尔等批之，尔等不敢也罢，不愿也罢，怕是都不得不批了吧？如刘令公之于太原，如郭令公之于澶州，如朕之于陈桥驿。臣等万死，亦不肯为此大逆不道之事啊！臣万死！罢了吧，朕是过来人，又有什么不知道的？批与不批，又岂是自家说了算的？昔日在陈桥，朕若执意不肯批，即便尔等不为以身，那帐外的数万将士又岂肯善罢甘休？多少人将自家的富贵记在尔等身上，岂是尔等一句不批，便能不批的？乱世宾子，贱命一条，自家死了也便死了。可是家中的妻子儿女，父母族众，又有何辜？官家所言，实非人臣所能预闻。臣等只是一众匹夫而已，受官家恩惠，委以结款。若真有官家所论之不忍言之事，臣等从一死，不从一死。官家英锐，洞见万里，还请赐臣等一条活路。请官家赐臣等一条活路。陛下，诸将并无悖逆之心，翌日纵有差池，亦不过是因兵权在手，有生杀人才之权，故得宵小挟持，盖非出于本心。臣请辞天平军节度使、同平章使，职衔差遣，弃骸骨，还乡终老。臣请辞保禁军节度使，弃骸骨，归乡终老。臣等请辞，弃骸骨，归乡终老。你们这是做什么？朕不过是跟你们说说心里话，一个个的，何以至此？臣等受官家恩惠，甘愿请辞。
请官家明之。臣等受恩深重，甘心信辞，请官家允之。你们可知天子为何被唤作官家？赵相公告诉朕，说是在三国时魏国的蒋济在《万机论》里有所表述：三皇观天下，五帝家天下。皇帝尽三五之德，故曰官家。官家便是天下。朕为太尉时，与尔等皆为兄弟。如今朕做了天子，那天下人便皆是朕的兄弟。朕不能负尔等，亦不能负天下人。如今天下有多少个节度使名号？今天下400军州，有节度使名号75。朕将这些节度使名号合班列序。归德军节度使朕做过，位列首班。云州大同军节度使为姚军节镇，位列末班。国朝制度，宰相1岁的廖凤是3600名，节度使名位尊贵，每岁廖凤较之宰相增业1200名，那便是4800名。也便是说，位列末班的云州大同军节度使1岁的廖凤就是4800名，自使每进1班，增岁俸200名。那归德军节度使的廖凤是多少？19600名。可称得富贵否？此富贵已极，臣等叩谢官家。臣等叩谢官家。归德军节度使为陛下前边所居之官，臣等不敢见其好。若归德军缺职，先班乃是兖州泰宁军节度使，岁俸19400名。此富贵已极，臣等叩谢官家隆恩。臣等叩谢官家隆恩。好。自今日起，节度使的金节、开府、闭关、赋税、刑杀诸权，朕便以这般的富贵，自诸朕兄弟的手中，替朝廷、替天下黎庶收回来了。官家仁德，开百岁未有之心，真太平天子也。官家真太平天子也。
6月，免泽州、潞州诸县田租池。丁夫给付3年池。遣工部侍郎艾颖祭拜后周太祖松陵，世宗庆陵敕。8月命宰相岛屿敕。还有总计多少道制敕？自建隆元年正月至乾德4年9月，计6年有8个月，36道制文，216道敕书，占制敕总数70%。阿平以为如何？儿臣在元帅府随慎夫子整理历朝诏令，自唐僖宗乾伏元年至周太祖广顺3年，历6朝14帝，88年间所出制敕，涉及如上述事者，总计不过85道，不及当今天子在位6年的1/3。比及世宗呢？前朝世宗皇帝御及6年，涉及民生诸事制敕，亦不过116道，不及当今天子6年以来的半数。涉及治军、任教、征伐的制敕有多少？当今天子5人出身，然涉及治军、征伐的制敕，6年以来总共不过28道。不及总数的1/10。你怎么看？阿爹与当今天子相交于微时，对其为人秉性所知远过于儿臣，儿臣不敢妄言。怎么想的便怎么说。穆妃，当今天子治国究竟如何，尚不得而知。然就这些制敕而言，至少天子很努力。你与你阿爹说话，何须这般小心？穆妃，我想，阿平的意思是，他是不是好人不知道，可他是个好皇帝。阿平不知道的，你却是知道的。哼，我从来都不知。他那般纵意的一个人，做了皇帝，竟也如此婆婆妈妈起来。这做皇帝的，不该如此吗？老子曰：“治大国，若烹小鲜。”大平说的对，我不知道他到底是怎么想的，可至少他很努力。